入口处来。正所谓文安人心富国民，灿烂辉煌大桃园。欢迎我们桃园市的大家长郑文灿市长莅临活动现场。让我们用掌声欢迎我们桃园市的大家长灿哥。灿哥会场，好，我们今天的活动就要正式开始了。我舞威扬，浩气凛然，气昂轩，百炼成钢，旗振飘飘，气冲云霄，人才济济，我辈英豪。欢迎国防部南亚 ROTC 专业大学准龙一队进场。请现场嘉宾以最热烈掌声欢迎我们国防部南亚 ROTC 专业大学准龙一队进场。国防部南亚 ROTC 专业大学准龙一队成立于110年10月8日，今年成立满周年。准是一种如老鹰的小型猛禽，意味着学生皆有不服输的精神，不怕苦不怕难的韧性。龙是期许每位 ROTC 学生未来在人中 都能成为人中之龙。队名之所以取名为准龙，是希望不论是一队队员又或者是每一位学生，都能在各个领域找到属于自己的一片天，勇往直前，发光发热。是的，目前成员也是由大二至大四 ROT 的学生所组成的一队，教练也是万中选一，荣获全国冠军的苏伟田教练来担任一队的技术指导。今天也是校一队成立周年以来第一次受邀到外面表演。为了这场表演，学生们是除了固定的一队课程外，更利用自己课余的时间自主练习，只为将今天最好的一面呈现给现场的长官们。再次请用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国防部南亚 ROTC 专业大学准龙一队带来精彩的表演。Thank you.
OTC 专业大学准龙一队带来的精彩演出。主持人在这边问一下各位在场的嘉宾，我们准龙一队的表演精不精彩？从他们挺拔雄壮的队伍中，是不是让我们看见国家未来的新希望？那再请各位现场的来宾再次给我们南亚 ROTC 专业大学准龙一队一个热情的掌声。接下来请各位嘉宾跟着我们司仪的手势方向，将目光转移到舞台前方的入口处，待会将由我们国防部南亚 ROTC 专业大学校旗队担任国旗旗队，来引领今天的英雄贵宾们进场。旗队的成员也都是 ROTC 的学生来担任，也是未来保家卫国的军官干部。请大家在国旗旗队经过的时候，用我们诚挚的目光与精神向国旗致上我们的最敬礼。请全体人员起立，恭迎国旗进场。请我们现场的嘉宾们起立。旗队后进场的是热爱国家、功在农民的各位农民英雄贵宾，后面进场的是勇敢奋战、光武中华的情报英雄，请在场的所有朋友给予热烈的掌声，欢迎我们的农民英雄以及情报英雄们，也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协助引导英雄贵宾们入座。请我们工作人员们协助引导我们的英雄们入座。大家请现场的嘉宾们为我们这些功在农民、功在国家的英雄们热烈的掌声。好，请所有人员再次起立，我们恭送国旗。为感念农民前辈们为国奉献牺牲建设台湾。